我觉得非常的遗憾，也很心疼博伟这段时间真的辛苦了。高雄市议员黄捷难掩落寞，因为他力挺的激进党立委陈柏惟最后仍以些许票数遭到罢免，也让他感慨是挑战旧势力的再次挫败。现在这个结果看在所有的年轻人眼里是非常挫败的。由于黄捷当初遭人罢免时，在民进党全力动员力挺下，才以些许票数保住议员资格，但对于这次陈柏惟却没能这么幸运，他也归咎于是对手的全力动员，仍然不敌国民党请全党之力，想要又利用罢免制度来达到自己的政治利益，也不敌过去传统的旧势力。投票结果还是尊重人民的选择，但是还应该叫仇恨动员。坦白讲，我觉得这不是一个很好的社会氛围了。至于投票前迟迟没有表态的民众党主席柯文哲，开票后仍是表示尊重，虽然仍归咎结果是一场仇恨动员，但不忘把民进党趁机一起拉下水。有相当的部分是陈柏惟个人的关因素嘛。但是不可讳言的，还是民进党政府的一些施政有怨恨，你知道吗？我想也是一个很大的因素啊。虽然表面上保持中立，但不忘补民进党一枪。加上28号罢免投票结束后，柯文哲就要到这个选区演讲，而且题目还是台湾的第三条路，也让接下来的补选作业留给外界更多的想象空间。TVBS 新闻南部综合报道。掌握全球情势，国际新闻全新选择 YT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欢迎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